来喽来喽！好久没有来离家沟了，我都已经有快1个月了吧？对，有一种久违的感觉，就是不知道会不会打灰。熟悉的山，熟悉的水，熟悉的美女，离家沟我回来了。这里面有大鱼吗？大鱼是肯定有的呀，100斤的100加的大青都有呢。想要毛个大青会是什么样的体验？游泳是肯定会的。以后嫁人了，老公不让你钓鱼怎么办？我以后要嫁人，我肯定要嫁一个会钓鱼的呀，这多简单呀，对吧？呆萌喜欢蜡笔小新吗？嘿嘿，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嘿嘿，什么超人来着？你知道我喜欢什么吗？我喜欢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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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。我最喜欢，我那时候，包括现在我都喜欢看奥特曼，好不好？这个是电推。突然从万峰湖回来，觉得船走得好慢呀。试一下这边这个弯子。哎呀，我屁股怎么湿了？哎，我屁股怎么湿了？看一下我屁股是不是湿了？你帮我看一下。哎，我屁股怎么湿了？哎，这个怎么是湿的呀？我的天哪！屁股怎么湿了？哦，昨天晚上下了雨的，肯定是昨天晚上的雨水。小风进大弯儿，大风进小弯儿。对啊，今天风大，所以我想在那个小湾子里面看看。一条都没有见我钓到，是属于正常操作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你不要看现在没鱼，翘嘴只要一旦是找到了，就基本上是一群。然后我找的那一群，那就是连拔。哦。啊？你好。你在喊我吗？对呀。你认识我呀？对呀。你在哪里认识的我呀？看到我视频来的呀？看真人比较漂亮。啊，真的吗？看真人比较漂亮。你钓了没有今天？啊，没钓到，还没有钓到。喂，小罗，吃饭了？我吃了饭的，叔叔。去吃。我吃了饭才来的。啊。哎，太早了，主要是现在吃饭的话，我10点钟了才吃的早饭，11点半又吃午饭。要不给你打窝子不？不打窝子，不是你们打路亚还打窝子呀？我就说这里面的鱼都去哪里了？原来你们打了窝子。感觉晚上来夜钓爽，这里晚上不夜钓。我18呀。现在有人就问，主播你多大呀？说的好像他相亲，他是我的相亲对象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去年也18，明年也18，下个月19号就是我的18岁生日，我又要满18岁了。哎，追了一口，中了。哦好。落了，脱钩了，绝对也不是猫到花背帘了，那个口那是绝对的稳稳的鱼口，这个翘嘴估计不得来了。是这样的，翘嘴的习性，如果说但凡有一条鱼脱钩，这一群鱼都很难了。哎，来了一口，再来，哇，追饵不咬饵，可以，有个性我喜欢。你心有鱼竿，我心有不甘，好吧？追你大爷追！我心态要崩了。追饵不咬饵，真的脱钩以后没口了，然后一直都是追饵不咬饵，能把你急死。你跟老子的，再不来，我跟你说鬼火冒！现在追个锤子，追都不想咬一口吗？咬一口要你命吗？都是晓得追饵不咬饵，是啥子态度嘛？态度一点都不好，也不端正，真的是一点都不好耍。都在人心慌咆哮的，烦得很。哎，我勾了个什么东西过来哦？哎呀，烦死了！一根草草，我都说了嘛，还要上鱼了，草鱼。林大儿今天，我发现我从万峰湖回来后，就鱼都不认我了。杨哥，你帮我泡顿泡面嘛。饿了。好好吃。下面一个节目，猴子偷桃。走，我已经练到离家沟的桃子好久了，真的。摘桃子去。哇，桃子好红呀！淘淘，我来了。哇，没打药。它这个桃子是没有打药的。哇，这两个桃子好好看，看到没有？
看到没有？小一个吃先。等一下，我在学桃，我这个桃子小的还剩这么点儿了。好好吃。哇，这个好红。不是油桃，不是油桃，普通的桃子，脆桃。哎，这个好红。上面有大的呀？哦，大的在上面的，我在下面摘了那么大口袋，结果阿姨告诉我大的在上面。哇，我看到一个超级大的桃子，我要去把它摘下来。哦，我终于摘到个大的了！我终于摘到个大的了，发现几个大的。听说站得高看得远，能摘到大桃。哇！嗨，你们看得到我吗？哎呦我去，好重啊！你们他们来摘好钱钱嘛收的？6块。啊，听到没有？李佳给我来摘桃子啊，现摘，自己去摘，6块钱一斤。这么便宜的桃子去哪里找？熟了，已经熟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真的已经熟了。不是，为什么凉凉摘的桃子都是这么大个的？为什么我摘的桃子都是这么小个的？咱自己家的桃子，来山上这么大片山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么大一片山全是桃子，看到了吗？去树上自己摘，6块钱一斤，很便宜了。